来给大家看看我拍鸟的环境。最近一直在这里拍鸟，看一看天然的环境。一个山沟、山坳里头，这边有一池水。知道我在哪里拍吗？看到了没有？我在这里藏着呢。看到我的镜头了没有？隐蔽在后边。再看看这神奇的小树枝。这个神奇的小树枝就是站着一串绣眼的那个杏树，是个活的啊。这个小树是活的。